那么今天就来跟大家聊聊跟电影呢息息相关的一种技术，叫做杜比音效。Hello， 大家好，我是谢品居Attila。我本身呢是一个电影迷，虽然不是什么专业的影评啦，但是呢看电影也是我日常生活休闲中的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么今天就来跟大家聊聊跟电影呢息息相关的一种技术，叫做杜比音效。大家应该几乎都有过进电影院看电影的经验吧？那么不知道在看电影的时候，你们有没有发现过这样的一个画面？很多人呢，大概都只知道它是一种音效的技术，但是实际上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我们要先来了解杜比音效的开发公司杜比实验室。1965年在英国成立，1976年呢将公司总部迁至美国加州，研发的项目呢大概就是声音降噪跟声音压缩的编码技术。主要的发明啊，就是电影院呢会应用到的杜比数位啊。而杜比数位呢，其实是指杜比实验室开发的那一些无损和有损的多媒体储存格式啊。这边呢就要稍微的跟大家讲解一下，所谓的无损就是无失真音讯压缩，指的是呢虽然缩小了音讯的大小，但是却可以保留原始档案的所有资讯。我们就来假设，今天我们要传递的讯息呢，是一间教室里面有哪一些座位是空位，相较于传递每个座位的一连串的资讯直接传递呢哪几排座位是空位，更能够节省资料的大小。那么无损的另外一面就是有损的嘛，无损音讯压缩又称作失真的压缩，指的是对原始档案的资讯呢做一些近似的处理，来得到更小的档案。也就是说呢，失真压缩其实跟原本的档案已经是不一样的东西了。但是呢，它的算法呢是把人类的心理学听觉系统都已经考量进去了，所以呢，其实听的人呢是几乎分辨不出来的。那我们这样乍听之下，好像有损音讯压缩听起来比较厉害，对不对？其实也不能这么说啦。这种压缩方式呢是不可逆的，也就是说呢，没有办法还原成原本的那个档案，所以这种压缩方式就比较不适用于那种需要一直不断的进行档案传递的工作。那么杜比又是怎么命名的呢？杜比实验室的创办人 Ray Milton Dubey 使用了他的名字呢来命名公司。他是一个非常成功的企业家，在2008年呢，富比士杂志估计他大约有29亿的个人资产。好了，那么话又说回来，来聊聊今天的主题——杜比数位吧。杜比数位呢，可是跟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的。杜比数位呢，最知名的就是5.1声道技术。我想很多人看到杜比后面就是紧接着5.1吧，因为呢，这也是目前最广泛的家用环境能够使用的杜比音效。5呢代表了5个基本声道，并且呢独立连接到5个不同的喇叭，右前、左前、右后、左后跟中间。那1呢则代表了一个低频喇叭。那么呢还有很多种陆陆续续推出的不同的编码方式。不过碍于时间的关系呢，我就来介绍这个跟电影最有关系的杜比全景声。杜比全景声呢是在2012年发表的这个技术呢，可以呈现64个独立扬声器的内容，也可以同时传达128条音轨，让声音更细致。简单来讲呢，就是有64个不同的喇叭呢环绕着你，并且各自发出不同的音讯内容，让观众呢可以更明显的体会到声音跟音效的方向性，创造出更拟真的空间感。尤其呢，在影厅这样的环境，更可以让人真的如临现场了。那么呢，第一部使用杜比数位技术的电影呢，是在1992年上映的《蝙蝠侠大显神威》。至于首次呢使用杜比全景声技术的电影，则是皮克斯动画工作室所制作的《勇敢传说》，上映日期呢是2012年的6月21号。不过很可惜台湾在当时还没有引进杜比全景声的技术。那么台湾第一家引进杜比全景声的电影院是板桥秀泰影城，在2013年的2月8日上映的这个《终极警探：跨国救援》。现在有非常多的电影院都已经采用了杜比全景声音效，
大家也可以去找找看，有这个杜比全景声音效的电影院，亲自的去感受一下它的震撼感。就我个人的感觉而言呢，看过是真的回不去了。顺道一提呢，在我们的生活中，目前市面上呢也有杜比的音效驱动程式，甚至是杜比音效的解码器，号称呢连接你的手机或各种的播放器之后呢，可以帮你把音乐变成杜比的环绕音效。好了，那么今天的影片呢就在这边告一个段落了。相信今天的这个影片，如果是老观众的话，可能有看过了类似内容的影片，没有错啦。这是我非常早期的一个作品，也是非常早期对于杜比全景声呢这个东西的一点小小的感想跟研究。那终于在这一次重新制作成一个新的影片送给大家，算是一个我觉得很棒的冷知识，也是希望可以多多的去推广这些有趣的东西。那么如果喜欢这一则影片，或者你是新观众的话呢，请千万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然后记得可以的话也要顺便拉下小铃铛啊，因为这样才会收得到我频道更新的通知嘛。那么感谢你们的收看，谢谢你们，晚安，拜拜。